wearing. Thank you. Yeah. Thank you. And let me get you a drop-off receipt. That'll be proof you brought these into the store today. And we're gonna cover up the old label as well. You're all set to go. Thank you.这个是我买净水器送的一个足浴盆。这是一些蜡烛。
这里可以看到有一根血管，这里也有一根，中间这个也有点像血管，但我也不太确定。我看网上的视频，他们都说这个牛舌有2根血管，应该是这2根，所以中间这个我也不清楚是不是血管。我现在要从这里切开，然后把血管弄出来。应该是从这里这个凹进去的地方往前就是舌尖了。我现在要把舌尖切掉。然后从这里到这里应该是舌中部吧。
我之前在这个桌子上面吃烧烤，然后溅出来很多的油。现在这个桌布变得特别脏，我今天要把它换一下。